让世界爱上内江田，让内江田走向世界。内江地处四川盆地东南，成于中部复兴，是一座因田而闻名的城市。鼎盛时期糖产量占全国总量近一半，被誉为甜城。这里文化底蕴甜润，拥有2000多年建城史，孕育了孔子之师常火、国画大师张大千、新闻巨子范长江等名人。这里自然风景甜美，千里驼。